首先我想知道一下各位表演的曲目都是什么。我现在想说大家可以排一下这个节目顺序。嗯，对，我觉得我爱你中国可以放在第一个。嗯，毕竟我们是在一个户外敞开的一个环境，还是需要有一首大家熟悉的然后比较有气势的歌作为一个巨神，有点仪式感，有仪式感，有进入到这个里面。嗯，可以啊。第二首我觉得可以来一首蘑菇屋里吹牛皮，这样让主持人就没压力了。好，第三个是什么呢？毛毛的歌了吧。该好呀，我们调一个位置好吧。我爱你中国完了以后接毛毛的在此山中，再接一起吹牛皮。如果我们刚刚一开始唱是我爱你中国，一个非常宏大的一个弦乐出来，完了又突然变成一把纯吉他，太干净的话音响有点太快了。挺好，一块一慢，一块一慢，我觉得比较好。张PD很认真呢、啊，你现在给他这活他马上好，今儿一下午学学那个。认真好。嗯。来来来，我们往下走吧。可以有个稍微活泼一点、亢奋一点的。那就艺兴的这个长沙话吧。嗯。香蕉选完了以后还要什么？还有妹妹，或者我。我觉得可能农夫与妇街这样比较好。啊，对，很安静。OK OK， 好，然后下一个是妹妹的妹妹。哎，然后就一步之遥，好吧？一步之遥挺好。可以。最后是平凡的一天。最后平凡的一天。我觉得现在何老师唯一少一个就是语言类节目。妹妹和鹏鹏曾经学过相声。高曾祖一流什么那个？高曾祖一流，毛毛在呢。啊，对，毛毛那天也在说相声。你也在呢，你也学了相声？没有，就他们学。好了，那我这么决定了啊。香江水结束了以后，正有一点点俏皮的时候，正好你们的相声就住进来了。嗯，没有相声，没有相声歌，够了。我觉得节目够了，够了，并没有相声，够了，够了，够了。结果还演重复的节目，很素食场。艺兴哥来了，还满意吗？张 PD， 可以啊。你们刚刚在干嘛？我在做音乐啊。听到他那种，他们的古典音乐震撼到我都开始改歌了。啊，马上搞一个古典音乐 B， 直接换古典音乐。我刚刚给你做了个 B 歌，真的，听一下吧。怎么样？太不一样了，这样的演出场景是不是？对，太高级，太高级了，他太厉害了。何老师，你想听我做的 B 吗？你做 B 了？啊，我做了个 B， 不容易的，我听了吓一跳，跟昨天那个炸他是一样的。哎，他真的给这个场地做了另外一种解读，你知道吗？哎。如果明天你唱这首歌给大家来一个 freestyle 的表演，我可以帮你把这个 B 做出来，你愿意吗？哦，没想到视觉我们的音乐总监看了我的表演，居然决定给我加一个 solo， 太合适了。只能说他的艺术包容性很大。好，就这样就行，挺好。那我们撤吧，朋友们，撤回去吧。好，谢谢大家了。谢谢，给你们最诚挚的掌声。辛苦各位老师，辛苦。鹏鹏，赶快，刚刚那个 B 再给大家放一下。鹏鹏为大家做了个 B 啊。现在由鹏鹏为大家表演，用一首个人 solo 的舞蹈表现对大家的感谢。好。好，谢谢大家。同事，同事们说，明明辛苦了一下，为什么还要受到这样的伤害？为什么要看这种表演？辛苦啊，辛苦，辛苦。小鱼哥，走吧，走。噔噔噔滴，噔噔噔噔噔，噔噔噔滴，噔噔。既然是搞音乐出来的，音乐人一定要哦。哎，可以。艺兴喜欢吃这个。我也搞个排骨，妹妹要一个。
这块没什么肉给我，有不我加一块有肉的，好，谢谢，给你，吃了都吃了，我们全吃了，谢谢，相当的好，嗯，好吃，嗯，看着，我弄点肉没？为什么有画眉的相关？真的挺好吃。好，印象老师到了，莫名其妙那边放起了音乐。那待会儿吃完饭，要大家还不困不累的话，我们可以去台上看一下。对，去肯定要去。嗯，可以去一下。那待会儿可以去台上看一下。哎，那还有你们要唱的都要试下话筒吗？是，我们肯定要试一下。你要去吗？我们。你要去吗？去啊，去啊。嗯，你要去。思清可以不去。王老师，你可能要在这里做音乐。哇哇，更加帅，真的执着。太厉害了，就今天这古典音乐听到就是头皮发麻，你们脑瓜子嗡嗡的。就每一个音拉得如此准确啊，这个音不值也太狠了，就感觉就在一直在刺痛我们流行音乐跟古典音乐就差一步之遥，但是差了那么多啊。哎呦，搞不定啊。哦，我把香蕉水改成了一个古典音乐的这种版本啊，有一种期待又怕受伤。哇，还有才华，完全变了，完全变了。哎，真的挺好听的，嗯，不错，非常好听，非常好听，非常好听。我就是想说大家可以一起来一个 hip hop 跟这种古典音乐这种。是的，可以呀，可以，我来，我可以在51岁的时候做一个人生首秀。我一会儿还在调一下，刚刚我稍微改了，想给你听一下，听一下，还可以调一下。好的，接下来我就要把高潮变得更炸了。哦，就可以了啊！你听一下哈，你再吹一下哈，你再让我试一下啊！我们试一下啊！你听一下啊，比如说 ，OK， 我们试一下哈。啊，我们试一下啊！我们再试一下啊！好，好，我们再一次啊！再来一次啊！完了，洗脑了。对，来了。哒哒哒哒哒。不不不不不不。哎，一星，休息会儿吧。休息休息吧。真的，他比较执着。这倒是真的是没想到，很敬业，很敬业。对对对，他还挺认真的一个人。他热爱，他热爱这个。常艺兴，常艺兴，可以去试音响啦。啊，你听不见，你先过去吧。不是，我要不试，他们也没法试。不用，你们不用乐器，不用试。我们还是等娜娜是吧？因为他我们试完也没有。对，我们试完也没有。没有。我们试完倒真没有，因为娜娜不来的话，我们也调不了比例。嗯。哎，你走了。对，啊，祝你们一路走好啊！拜拜。那给我试吧，老师，麻烦放下刚刚给你的香蕉水那个。老师，音乐。C S C， you know this is 长沙 City。Yo， 一心还是很有台风的。Oh。 Yo， 看到他们老多一头上靠不下的爸，看到那些拉比早上火到不下的干。看过你的不叫人，吃过你名不叫声，从不味道叫闻，就跟泡到手嫩，味道改变你，你看不到的行业多的很，味道改变你，你。
咋说人咋说分，破题当真是三分。你是个没有艺人，绝命听起命爱人，时光过得飞快，跟过去 say bye。咋说王子奔城底不敬杯杯酒杯在。哇，这个好长啊。那个鼓组啊，这首歌的鼓组啊，把那个声音调到最小。老板可以吗？可以啊，可以啊。不用推特别大，反送那个外放不用推特别大。好嘞。他的中国笛子是 B mi re mi la mi re re do re so， 你听一下。好，我们再来一次哈。从前面吗？对，一心能够念下词儿吗？不可以，听到这里去改一下我的歌吧。改一下你的。又改。哦、oh, ，sorry， 我没关系。哇 ，Austria， 太狠了。我们这个再来一下吧。好好，来吧。老师，你们来听一下，来了，我的改版的哦。好、OK，Let's go。三段这个，他要第三段进这个，最后一次。我走，我一定在调里了。这是你 solo 嘛，对吧？对。怎么样？就改到这了。什么意思？有什么？我在等你最后。对呀，我们都在等你。我现在只改到了。第一段副歌、啊，你的时间来不及了。Oh my god， 那咋办？我快点改吧。一心，我觉得其实昨天那个也挺好的发声啊。他的交响感觉会更强一点。我告诉你，一心，你知道为什么改这么多遍？从昨天到今天，主要受了我们的感染。太强了。本来昨天都好了，今天娜娜一拉又觉得不行，又被感染了。本来我们已经感染他过一次了，今天你一来他又被感染一次。没事，反正五点钟就开始演了啊。五点，现在几点？三点多了。应该 OK， 应该 OK。 躺一会儿，先下雨休休。哎，雨停了耶，雨已经停了，我们现在可以带着乐器慢慢过去了，好不好？好，听你的，何老师。好的，走着。哎呀，我就不去了，我来在这边做点吃的给你们。好的。
哎，你们先排啊，你们先排啊，我要换个东西。你看他，他对声音不满意，哇天哪！我们张 PD 在这条路上是不会回头的。再调整一下，还在调整。对，刚刚听了一下，还可以调一下。5:30开始。好。如果万一这下雨的话，我们就会在那个棚子旁边打上灯。一心真的很认真，特别好。这已经是第5版，真的。第6在改啊！我走了。你别走，跟你没关系。没开玩笑的，我不会怎地。他改了5版，要是张小燕怎么办？小一心就没法睡觉了。快趁着没有雨就演了。他又去教音乐去了是吗？谁？张家帅。哦，又教音乐去了，他第6版了。哇天哪，张家帅真的。他不断在修改。老师，这个真的最后一版。好好好的，不是最后一版也没有办法改了，是吧？嗯，搞不清了。开始啦！大家想鼓就鼓啊，累了就不用鼓，没关系啊，好不好？我们一起干活，一起推抽筋，晚上一起吃饭，一起吹牛皮，一起走在向往生活的田野里。仰着头想数着天上的星星，可是这里一天两天都下雨，三天四天五天还是在下雨，一周七天天天都在下着雨，我们只好躲在屋里吹牛皮。我看到了海王星，我看到了扫把星，我看到了天王星，我看到了冥王星，我看到了织女星，那都是吹牛皮，和奥特曼一起，那都是在吹牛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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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吹牛皮。吹牛皮，吹牛皮，吹牛皮。这绝对是神曲。我们一起干活，一起推抽筋，晚上一起吃饭，一起吹牛皮。一起走在向往生活的田野里，仰着头想数着天上的星星，有你们在身边日子很安静，吃饭喝粥咸菜都有好心情，在黄昏的村口有你的守候，扛起锄头把日子过成了歌，我们干活都拼命着，每天吃饭都吃到撑，我们经常都遇到坑，只有拖鞋满天扔，不管你认不认，这样的日子最认真，和你们在一起无需自信的唯一，在一起吹牛皮，快乐地吹牛皮，幸福地。
里永远的在一起。香蕉水哺育了一代又一代的我们的湖湘才子啊，唯厨有才，鱼思为胜。DJ drop the beat, come on! 这个音乐真是上头了，我真不能听的。Hey, hey! CSC, come on! 借给我你们的双手 ，Put your hands up! 看到他们挠到一朵伤口不下的疤，看到那些拉低砸缩搏的不下的干，看到他们爱情外搏的不下的汗，梦里想把玩的生活玩的游戏三八，吃过的肉不叫人，吃过的命不叫神，这不为了交温，就可破到手嫩，为了改变你的看法，破的满眼佛的恨，为了改变工作世界，又是留下的火种，砸缩人，砸缩粉。连四个没有一人给面听起命爱人，时间过得飞快，跟过去 say bye， 砸手我直奔城底，不计背背就背带过去向天砸手 city， 以后更小不得你，不谁免费的老李，我的乌托还在锅里，还毛病大位，我看你的脑壳还是我的，哎，记住我的真实，记住我是砸手 city， 砸手 city， 砸手的粉，砸手的故事我在砸手的城，砸手的人，砸手的粉， I've been rap for my city， I've been rap for my city。闪烁的人，闪烁的粉，闪烁的故事和闪烁的粉，闪烁的人，闪烁的粉，还没在我的心里。先要吃过饭，那真的就不是说分，先要找点阿天明和李丽华，要多得问，你要先收费先消费，你不得你滚，欺负真有包袱，真没脸，你不得我的根，可以让我发誓可凭的不喊的写好作，我们公民的大学校准备干我结好过，可以加些人还反正肯定有人接着我，但是喜欢的妹子门口真的凶快切着火，放开杀神尖叫，我只是我先要哥哥的世界引爆，痛苦的人微笑，不过是这一脚还是这过街隧道，不过好运到这些被无理宣告，还是国力运为谁愿有老三头子不高，还是多了江风的白就是谁脖子不跳，还是记得那年啪啪上面的往往不敢叫，回头地球军全部还在零七三幺，咱说的人，咱说的人，咱说的心里，咱说的粉，咱说的故事活在咱说的真， I've been rap for my city， I've been die for my city， 咱说的人，咱说的粉，咱说的故事活在咱说的真，也莫放把气质，国里再大的白衣剑或是下例子，不先做一次，要做就做一次，老人修喷老人修剑，刀兵喷几支，我是个摸不到不过，莫问么子是好货，不得结合就算过掉和我摸的是得过，看不起林子前头的满谷和我的爷，把你放的爷喜欢起你玻璃车的是哪妹子哪，找明星明星扯得你的妈点办法，比买我每个好的是大说的 block，要把我们歌曲唱着他们消费之作，看更多辅导人多学不写文化，听好不写 hip hop， 绝对与你地位，让我举起现在的水可敬你一杯，哎，咱说 city， 咱说的人，咱说 city， 咱说的粉，咱说的故事活在咱说的真， I've been rap for my city， I've been rap for my city， 咱说的人，咱说的粉，咱说的故事活在咱说的真，I've been rap for my city, I've been die for my city, yeah. Yo, woo! 乐给掌声啊！哎，我最佩服一心跑下去跟大家那互动，因为这个中间真的好几条甜梗，每一步都踩得恰当。而且他那个衣服掉的时候，我恍惚以为他的裤子掉了。吓了我一大跳，长沙的魂，好，我们掌声送给张艺兴，也谢谢我们的王涛老师和李思清老师。他怎么了？他在干嘛？他是不是就是在？他在记录。念。嗯，我也舍不得。他也是第一次来啊，这个节目。嗯、
你磊哥来了。来来来，妈妈来，快，妈妈就在这。鹏鹏，快来，快快快，我们一起，我们一起。你得走了，仔，你还有工作在等你呢。嗯，起来嗨！哎，掌上的魂，掌上的魂，很好，醒了，起来了。我把能煮的都给他煮了。再煮几个土豆吃吧，也不错。我来蒸个鸡蛋羹吧，给大家。剩下的都吃了。早啊，物理黄老师。啊，好。早呀。早。喂哦，早。早啊，黄老师。妹妹。早。妹妹也起来了，我一会儿用那个剁辣椒，那个猪油拌个粉，好，好吧，好。那师傅，哎，因为我接下来有行程，我得先走了。你要先走啊？啊。那吃饭你来得及吗？对不对？我吃饭也来得及吗？师傅？来得及，马上就吃。我这个非常快，我就把米粉一烫就好了。那你东西收了吗？一些？还没有。要我帮你吗？不，我自己去吧。你去吧。嗯。你真的要先走啊？那走吧，没事，总是会告别的。吃完这一餐，我们就奔向下一站。对，感恩的心，感恩的心。谢谢你啊，雨欣，谢谢你啊，妹妹。辛苦，我的黄老师。辛苦啦，导演组。辛苦了，石石老师。I got the cash in the bag, stadium packed. Born a rock star in this life, gon' live it up on the attack. Baby, I'm bad. I just wanna get caught up in this life. I'm crazy, I'm mad. Doing no cap. Only God wants you, better go live it up. Cash in the bag, stadium packed. Baby, I'm bad. Baby, I'm bad.I just wanna stay bad, stay mad, chip on my shoulder cause they treat me like an outcast. I ain't gonna take that, stay back, I'll be swinging hard till the hits come in all caps. I ain't gonna lay back, pray that someone's gonna help me, ain't nobody like that. I ain't gonna wait, that's all fact, give me one shot and I'll never get the throne back. I'm sick of being cautious, I'ma go cause some pain, can't stop this. I'ma steal everybody's lane, call it shoplift. Sick of hearing everyone complain when they thoughtless. Taste the pain, it's like candy canes. It makes me go change into a better frame.
frame into a better name. Society's insane, we all live for fame, yeah. Cash in the bag, stadium packed. Born a rock star in this life, gon' live it up on the attack. Baby, I'm bad, I just wanna get caught up in this life. I'm crazy, I'm mad, do it no cap. Only got one, so you better go live it up. Cash in the bag, stadium packed. Baby, I'm bad. 嗯，也是正好第一名。小欧的那个，他那个叫什么脖圈，能不能给他稍微松一点？感觉他很不舒服哎。行。哎，我看一下你这个是什么呀？我看看啊。哎，真的，你也少吃一点，对吧？可以松很多个。怎么感觉眼睛都勒没了？嗯，对吧？这样不慌吧？嗯嗯。就从昨天开始，我看着他这个脖套，我就觉得他一定是很憋。行。我好点了，眼睛睁开了，你看。爱你啊。H。爱你。没有人玩球，没有人玩球。来都来了。哎。哦。看，开了好多花。哇，开了这么多花。好漂亮啊。这天好蓝呀，今天。哎呀，这头发嘛很烦，这风一吹着它又下不来了。什么？你先说什么？头发，这头发很烦，风一吹都下不来。要不下来，它有时候也不听话。啊，没有这个发型老师，真的是烦死了。哇！不会吧，这么高了？哎，长苗了！哇哦，发芽了！发芽了！哇哦，好棒！发芽了！哎，这二号地这么小吗？是不是啊？我感觉种的时候好像比这大。对，我也有这种感觉。多棒呀！嚯，一号地争气呀，一号地！我那棵桃树一号呢？最中间那棵。对，桃树一号，都活着呢，都活着。现在看起来算挺齐的哈，种的。嗯。我们来接龙一下吧。来吧。师傅开车，车可以，车技不错。妹妹，错了又错，错了又错，可以吗？错了又错的话，就错上加错。可以可以可以，又是错，啊，错了还错，来吧弟，错了总错。嗯，看一眼吗？看一眼，来都来了，都不容易啊！哇，谁先找到等待戈多，谁就是第一名。哎，我忘了。那每个人随便拿一本书，看谁能先找到书里面的向往的生活这五个字。预备开始。我找到的字了，向我找到了，的我也找到了，那肯定是我赢啊，我拿了字典啊。聪明，我找到了。好，结束。好，游戏结束。
哎呀，喜欢这个图书馆啊！我们有在这拍过照吗？拍过吗？对不对？拍过，拍过，拍过，拍过很多。嗯。走了。你走了。再见。拜拜。拜拜啦。拜拜，爸爸妹妹。拜拜。拜拜哥。嗯。下次见。拜拜。回来见了。嗯。嗯。嗯。行吧，我走吧。嗯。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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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星拜拜辛苦了黄老师我们敬一下黄老好吧哎别别别你们辛苦了艺术家们辛苦了排练了一下午尤其是在我们张PD的带领下那个旋律让我挥之不去啊！哪个？这个旋律听得我们也脑瓜子嗡嗡的。王老师嘴都吹肿了，你没发现吗？因为重复率太高了，100次是有的。我刚才萨拉说什么？说是一心是怎么我来着？启发我，他在启发我的音乐。别交流交流交流。我觉得他们俩现在可以绝配了。看谁先崩溃。你们是绝配，看谁先崩溃。我觉得王涛加一心可以统治这个世界。一直在重复，主要是你知道吧？洗脑了。他们两个组成一个组合叫星涛骇浪。Cool。好了，我来为大家弹一首啊。该唱了吧？你看，我就知道。快快拉开我们窒息的气氛，青春却沸腾，默不作声。一身爱跟着，身不转身，等一等，听我说，如果。让我把痛掠过，错不推脱，可又不同结果。那么让我，不记得了。哎，你怎么老是做到一半不记得了？是真的，因为我们刚想翩翩起舞。你这弄得太低调了吧？不是，我真的不记得了。你搞一个你记得的好不好？我不怎么练琴啊，最近。我最近不怎么练琴。对呀，老师，你那么对，到不了高潮，刚上劲儿就结束了。好，现在被张艺兴表演了，来吧。好，我们来艺兴带来一首。首先，我们点一首歌《雨一直下》，好吧？不要点这歌了，这歌真的很……让他唱吧，师傅，他一直想唱。不是，因为我们每天都唱这歌啊，是吗？这歌实在是很头疼，主要太应景了，一直下雨，明天也一直下雨，我们就坐在家里。明天不要一直下雨。为何当初那么傻，还一心想要嫁给他，一心想嫁给他，就是爱要伸出再远他，舍不舍得都断了吧。我给你的越多，你却想要多，爱无法回答所有的问题。只是 Just a friend， 不是情人。这城市已摊开它孤独的地图，我怎么能找到你等我的地方？我像每个恋爱的孩子一样，在大街上琴弦上寂寞。哇，我
我像每个恋爱的孩子一样，这句话就值一个亿。哎，师傅呢？师傅在做米粉。好，我去问一下啊。毕竟不是在做饭，就是在做音乐的路上。早，师傅早。啊，这不是我们的歌，但是可以重播吗？刚刚那个，我刚刚切掉了。一唱，你们准备 K 歌了吗？对对对对。哎呀，我还以为你在编曲呢。哦，没没没，不编了不编了，编得头疼了已经。对，还是放松一下吧。 K 歌 K 歌时间。从来没有停过的雨。哎，外面的朋友举起你们的双手，这首歌雨一直下。哎，外面朋友不忍住里面。雨一直下，气氛不算融洽。妹妹，你已经知道唱这首歌了？不会了吗？应该没听过吧。不可思议吧，不是我们的年代。梦在瞬间崩塌，为何当初那么傻，还是想要嫁给他。就是爱到深处才有他，舍不舍得那断了吧，那是从来都没有后路的悬崖。就是爱到深处才有他，碎了心也要放得下，难道忘了那爱他的傻一米一码吗？开始 K 歌了，艺兴太喜欢唱歌了。哎，对啊，太热爱了。是是是，就唱起来了就热爱，真正的叫热爱。对啊。我吃了大概六块臭豆腐，六块。我吃了十块。嗯，不可能。真的，他可能只吃了臭豆腐，他别的都吃的很少，他吃的不多。鱼你吃了吗？鱼没有，我不吃这种有头大头的，我只吃那种看不见头的那种。哎，兔头，姐你吃兔头？嗯，不敢吃，我也没吃过。妹妹吃过兔头了？主要是小。你吃过兔头？我吃过兔肉。哎，其实你还长得挺像兔子的。啊，真的？真的吗？这是夸，这是夸奖吗？是啊，是啊，夸奖吗？当然了，我记得夸奖，夸奖是夸奖。那妹妹长得像什么？你长得像熊。熊啊，有一点点。狗熊。你像狗熊，你不像狗熊，你有点像那个黑熊，你有点像那个，哎，我真的我们家那个一个动画的漫画的一个 character。就是那种日漫里面的那种 character。 你觉得你像啥啥动物的？我如果像动物的话应该是蜜蜂吧。哇哦，扇贝。羊也可以。朋友们，扇贝你知道为什么吗？山顶为什么？因为蜜蜂它很辛勤的工作，不休息。有首歌叫蜜蜂的歌，你可以去听一下。蘑菇屋的最后一早晨，我把这屋子里剩的东西能做的都给它做了。
今天早上吃啥呀？就我煮点玉米，然后把有点米粉我烫一下，拿辣椒拌一下，还剩点猪油，还有花生米，可以吗？可以啊，师傅。我还炒个节瓜，反正没素的，肉是肯定没有了。哇，反正吃完都得走，对不对？师傅，你们大概几点离开蘑菇屋啊？我大概就是下周吧。啊？我舍不得走。下周？黄老师你呢？我永远不走。对，我不走你不走，对吧？对。嗯。那。这咋办呢？你怎么了？因为我接下来有行程，我得先走了。那吃饭你来得及吗？对不对？吃饭来得及，马上就吃。我这个非常快，我就把米粉一烫就好了。那你东西收了吗？一些还没有。要我帮你吗？不，我自己去了。你去吧。你真的要先走啊？那走吧，没事。总是会告别的。妹妹，一会儿你也有事吗？哦，对。你也走啊？可能能比一星哥再多待一会儿会儿。鹏鹏，你能跟我们待到最后吧？来吧，朋友们，吃完这一餐，我们就奔向下一站。对。对，感恩的心，感恩的心。谢谢你啊，一心，谢谢你啊，妹妹。辛苦，谢谢我的黄老师，辛苦啦，导演组。发呆的时候是最舒服最惬意的时候。你为什么叫小不点？逃离开这种城市的喧嚣，然后能够坐在这个蘑菇屋里，一切时间都停下来。耶、故事的小花花曾出世人着飘着。哎呀妈呀，太不容易了，师傅。哥，拿到了。准备好了吗？张船长开船了。你不会再有别的事情会去干扰你啊，去打扰你、啊、我觉得那样的感受蛮好。谢谢，我谢谢所有的蘑菇的工作人员导演们，也谢谢所有的老师们，还有我的师傅何老师，妹妹弟弟，辛苦了。